孙艺美，是不会出点声音想吓死人哦。哎，你真的跪了一天一夜了。哎呀，刚才趁我妈不在，休息了一下。要是他妈不答应，你是不是要跪一辈子啊？ 我妈应该不会这么狠吧？哎，万一她这么狠呢？你怎么跟那个几抠一样啊？那么喜欢问让人很烦的问题啊？陶富邦，干嘛？我真的很喜欢倩倩哦。废话。 白痴啊！担心什么啊？我老妈我搞得定的啦。哎，倒是你，你解禁了，是你在那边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，还是孙妈突然大发慈悲啊？我哪那么没出息啊？都是那个许议员啊，他把全部的事情都跟我妈说了。啊？ 那你老妈竟然没有发疯，还帮你解禁呢？哦，那个许议员有够会拍马屁的，哎，他讲了一大堆恶心的话，我妈整个啊心花怒放。哎，我不是跟你说离那个几扣远一点，怎么反而跟他越混越熟啊？你现在还有闲工夫管别人的事哦？啊，你就笨呐！人家是好心呐。 他带我去医院找倩倩了。医院？倩倩怎么了？他干嘛去医院啊？是汪乃住院，他陪汪乃。哦。那他还好吗？就那样啊。哪样啊？你又不是不认识你女朋友，什么都不讲的，就那样啊。哦。那。 他有没有叫你跟我说什么？你摇头是没有还是没听见啊？就没有嘛。啊！哎呦，看这下倩真的生气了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我妈为什么会这么反对啊。我一开始本来以为她只是反对我现在谈恋爱，可是后来才知道她反对的是倩倩，只反对你跟倩倩交往。你确定？ 他说：“要是我跟你交往的话，大概有多好？跟再美在一起也可以，为什么偏偏是倩倩？”谁要跟你交往？我也不想啊。哎，讲话一定要这么直吗？那难道你想跟我交往吗？你跪到昏头了啦！你莫名其妙。切。 哎，干嘛啦？等一下，我妈回来的时候通知一下。电话响一声挂掉了，讨厌。你放心，倩。 我一定会把所有的难题一次解决掉。哎，陶太，哎，生态，那么热，怎么坐在这啦？哎呀，我要是不出来，嗯，我们家陶富邦那小子哪逮着机会休息呢？哦，原来哦，哎，你刚才上哪儿了？哦，今天忙的嘞，你不是要拿那个补品给张太？ 所以我就到市场啊，去买炒米粉的料。啊，这个补品跟炒米粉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当然有关系呀。哦，是。我先把那个炒米粉呢，当成是借口啊。如果张太太不在的话，张奶奶来开门，我就把补品带回家。嗯，啊，如果张太太来开门，嗯，啊，不就刚刚好？这倒是。我来帮你。哎，那你要不赶紧回家炒米粉？
都已经送过去了，是吧？张太太还要我跟你说谢谢嘞。哎呦，大家都是邻居，有什么好谢的？哎，嗯，那你现在拎着水果准备上哪儿啊？啊，今天哦，被我们家孙玉梅哦吓到那个心脏噗噗跳了，所以我就跑到那个土地公庙啊去给她拜一拜啊，心里哦也比较心安呐、啊。哦，玉梅发生什么事儿了吗？啊，这个高兴囡仔哦，实在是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事了。哎，陶太啊，我问你哦，那个喜太的儿子人怎么样啊？你是说议员吗？嘿，嗯，我是看这孩子不错，最重要啊，是他孝顺。孝顺啊？哦，那如果你有个女儿哦，你会让她跟议员交往吗？孙太。你是想拐着弯儿来说我们家富邦跟倩倩的事儿吧？啊，哎，孙太，我跟你说呀，其实呢，我不是反对我们家富邦谈恋爱。啊，我就知道陶太太你最明理了。那一天哦，一定是你被鬼打到了，不然总会突然莫名其妙花了神经病一样这么不讲理。你看，你现在整个人都好了呢。更何况哦，人家倩倩成绩这么好，又不是什么那么不三不四不正经的女生，人长得漂亮又会念书，对家里又那么照顾，这种女孩哦，是打着那个手电筒都找不到的啦。我知道倩倩好，可是我们富邦要是谈恋爱的话，倩倩。可不行。为什么啊？哎，孙太，不是我倚老卖老啊，咱们都活了一把年纪了，见过的事儿多了，见过的人也多了。哎，我可不指望我们富邦有什么大富大贵的，只希望他简简单单的过日子，我认为这就叫好福气。所以呀，啊，也就希望他找个简简单单的对象，来当我们家的媳妇儿。倩倩不是吗？这些孩子，我们看他们长大的，难道还不清楚吗？倩倩本身就是个多事儿的人，偏偏他们那个家又是个多事儿的家。就算想简单，也简单不起来呀。哦。不过呢，其实玉梅才是我心目中的理想的儿媳妇儿。真的？当然喽。哎，我可是打心坎里面叫她富邦媳妇儿的。不是我在讲啦，不是我在讲啦。小时候带我们家义美出去哦，大家都哦乐呢，都赞美到不行啦。说我们家义美哦，个性很乖啦，又单纯，虽然有时候哦是搞怪一点，爱哭一点，公公啦。可是每个人都讲说哦，以后哦，如果谁娶到这个我们家义美哦，就是好福气呢。可不是吗？从她小萝卜头的时候啊，我就喜欢义美了。虽然她嘴巴不甜。可是心眼儿特别好，嗯，哎，从小到大也没看他跟人家争过什么。这个就是我们家义美哦，做屌弟的啦，老实啦。记得哦，小时候他跟富邦去打棒球啊，哦，头摔破了，他阿爸哦就把他抱去缝好几针呢。回到家问他说哦，那个头是谁怎么摔破的，他都不肯讲啦。所以啊，后来我不是把我们富邦狠狠打了一顿吗？你那个叫打哦。你那个根本就是拿菜刀去追杀他呗。你还记得？当然记得啊，那一次哦真的是把我吓死了。所以呀、啊、我呀就是喜欢玉美这个个性，宁愿自个儿吃亏受委屈也要去成全别人。是啦，我阿爸还有说啊，玉美哦
大屁股啦，人家说哦，大屁股以后会很好生呢，而且哦，会生的话比较有福气。那好啊，以后就让他跟富邦两个人给我们多生几个娃娃呀。好啊，好啊。怎么了？义美不喜欢我们富邦吗？不是啦。都不晓得哦，其实我们家义美一直没有啦，我是说哦，小孩子的事情就让他们自己做决定就好了啦。孙太，这可行不通啊，他们只知道现在的甜头，哪知道将来的苦头哦。可是如果我们家义美跟你们家互帮的话，那他不就变成第三者了吗？你已经不跟张家来往了，要说连张奶奶都不理我们，那怎么办？桃妈，有没有看到我妈？没看见的。是 哦。对了，我们家富邦那个面疙瘩吃完了吗？对啊，啊，不是啊，那个面疙瘩其实是我吃的啊。桃妈，你面疙瘩好好吃哦。好，下回啊多做几碗给你吃，好不好？好。哦，对了，我也得赶紧回去包我的饺子了，不跟你聊了，好，改天咱们再碰面啊。好，那你慢走呢哈。哎，好嘞，谢谢喽。还有一点事情要跟这个拍摄。谢谢啊，好了，你们慢慢聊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发生什么事啊？来，坐。我可不可以吃一根香蕉啊？你才刚吃面疙瘩，现在又要吃香蕉，吼，你实在是吼，来。真是很会出呢，你。哎，拍熊啊！啊？那个，你跟喜义言熟不熟啊？喜义言，你说几个？我当然熟啦！上次他砍他老子的时候啊，还是我把他挡下来的。砍他老子哦？嗯。哎呦啊，那不就真的是流氓了？流氓，吉科不只是流氓而已哦，他是最大不的流氓。附近哪一个人不知道吉科大呀、啊？尤其啊，他一手拿着武士刀，一手拿着西瓜刀，我掉下来了，你看啊，太激动了啦！我跟你讲啊，真的啊，李小龙都甘拜下风了。啊，哎呦，啊，他不就砍过很多人？应该是砍了不少人。阿弥陀佛。孙妈，怎么没事提到几颗啊？阿德，没有啦。我是想说哦，他看起来烟刀啦，很英俊，想帮他介绍个女朋友。女朋友？哦，讲到这个歹就大条啊！大条，知道几颗砍就掉的马子有多少吗？一头拉苦哎。他有一个名字叫做辣手摧花，辣手摧花，而且吉科啊，还不止花而已哦，他分手是快很准，每一次啊交马子哦，平均一个星期到三个月啦，而且每一次分手之后哦，哇，马子为他哭得死去活来的。我还听说啊，之前有个马子啊，因为他开瓦斯闹自杀哎，而且啊。吉科啊，每一次拔了马子啊，都跟空中小姐一样，又高又瘦，身材火辣，前凸后翘，我看了让人家喷鼻血。上次啊，我在路上遇到一个啊，抱着吉科这样黏着，哦，好像连体婴哦。然后啊，讲话声音比林美照还要嗲、哦。然后啊，他身上这个拉链呢、啊，拉到快要到肚脐哦，裙子开叉快要到屁股哎。不就等于是没穿一样啊？不是没穿啊，这比没穿还要性感啊。重点是，重点是，吉科每一个马子都这么辣，哎呀，每个都让我喷鼻血。要是我，我才舍不得分手嘞。哦，哎，孙妈，你头痛啊？啊？不，没有啦。没有哎，那还有问题吗？没有了。那没问题，我要去找我妈了。好啊，你去忙哦，去忙哎。有什么事再问我啊？好。哎，
空中小姐又高又瘦，身材火辣，讲话比林美照还嗲。哎呦，啊，玉梅不可能会选我们家玉梅的啦，玉梅不会条件。好加载，好加载啦！啊，天公伯后咧保庇哦。大哥，你行者胃要疼死。啊，来等，来等，来等，哎，放心嘛啦。医生，安好。陶福邦，我决定了。你爸说的对，反正你也考不上大学了。高中毕业怎么到社会上跟人家去竞争呢？所以啊，只有这条路了，送你去军校。啊？去军校也不错啊，当个公务员就等于将来捧了个铁饭碗了。我不要。你不要也不行。妈，送你去军校是为了你好。为我好？你怎么知道我好不好？你们老是说这样是为我好，那样也是为我好，你们又不是我，你怎么知道我好不好嘞？这些全部都是你的私心，对不对？你根本只是为了不要让我跟倩倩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妈，我不懂，我就是不懂，倩倩到底哪里惹到你了啦？你现在不用懂，你就当是妈自私，为了妈的私心。去念军校，吃点苦，磨练磨练，一步一步的按部就班往上爬。等将来的话，等将来好像你跟爸还有孙辈冯辈他们一样。哎，跟我们一样有什么不好啊？哎，最起码我们是清清白白的过日子呀。妈，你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要不是因为打仗断了你继续唱戏的路，这辈子你在舞台上要有多风光就有多风光啊。爸不是也是常在感慨吗？说什么这辈子为国家为民族卖命的，结果得到的是什么？是死的得死啊，颠沛流离的颠沛流离，搞到最后连个家也回不去。为什么你们现在反而要我去当个军人呢？我们呢是生错了时代，现在不一样了，日子太平了，当军人的薪水福利都比外边好，这才是一条稳定的路嘛。我才不稀罕什么稳定的路呢，我要走我自己的路啊。你是我生的，我知道你该走什么路。我现在终于知道富华的悲哀了，他根本不敢望着前方的梦想前进嘛，因为你们会不停地在他耳边指挥着他，往左边一点，靠右边一点。妈，我们为什么要照着你们的想法来过我们的生活啊？这是儿女的义务吗？我不会去念军校的，绝对不会。你，哎，福邦，福邦，谁啊？烦死了！这耳聋啊你！敲门敲老半天不会开啊，有没有啤酒？没有啦，米酒要不要？啊，随便的都一样了。哇，哎，有甘蔗，你要不要吃？不要了，酒快拿来了。操，怎么这么难喝啊？后来是桃妈妥协还是你妥协啊？你去把孙美叫来。孙美干嘛啦？不找孙美干嘛啦？
我要跟倩倩私奔。哇，私奔？陶富邦啊，哎，你是跪到脑袋秀逗了你。I don't know。所以我才要你们帮忙啊。哎，所以美，够不够朋友啊？哎，我怕陶妈怪我啦。要怪哦，就只能怪她自己啦。哎，你怎么这样说你妈？就因为她不让你跟倩倩在一起，你就要搞私奔，你是不孝子哦你。她现在不止反对我跟倩倩在一起，好不好？她现在还要送我去念军校啊？念军校？其实我觉得念军校也不赖啊。那你要不要去念？好男不当兵，好铁不打钉。那你再废话个屁呀！陶妈为什么突然要你去念军校啊？就只一句话啊，为我好。哎呦，陶妈都说为你好，你干嘛还要跟那种什么私奔的啊？我懂富邦的感觉。每次我只要听到我妈跟我说都是为你好，我就快气死了。是因为啊，冯妈冯贝从来不会拿这个当借口逼你做你不想做的事情，所以你不懂啊。为什么啊？你们说说看，到底是为什么啊？都说要听父母的话，我难道不能有一些自己的意见跟想法吗？哎，好不好是我自己的感觉，为什么还要他们来操纵我的决定啊？啊？就是啊。每次我妈都边打我边跟我说，都是为你好啦，头发剪坏也是都是为你好啦，买一条长到脚背的学生裙，叫我从一年级穿到六年级，也说都是为你好啦。他们啊，都是用为你好来骗我们的啦。对啦。啊，哎，我以前还很羡慕你们，想不到你们的生活这么灰暗呢。我问你们。谁不想抓住自己的梦想？他们抓不住就逼我们抓，可是他们有没有想过，我们不是别人的傀儡耶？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自己想要做的事，想要追求的梦想，想要爱的人呐、啊。可是这一切一切，在他们眼中却只是个屁呀、啊！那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啊，虽然还搞不清楚那是什么。可是我可以感觉得到，在我的前面有一道光，我要用力的握住它。只要我能够握住它，我就可以飞呀、啊，飞得又高又远，就像老鹰一样骄傲的飞着。各位啊，青春只有一次啊，我们都应该用力的抓住我们自己的梦想。直到有一天，我要带着我的梦想一起回来，然后告诉我爸妈，我并没有辜负他们的期望。我只是选择用我自己的脚走我自己的路啊，这才是完整的我嘛。所以，我最亲爱、最要好的两个朋友们，你们愿意帮我完成梦想吗？